欢迎来到我们的中国财经简报节目。今天我们带来三条精彩的新闻。首先，随着中国市场的政治控制和监管力度加大，外企必须保持警惕，保护数据安全和商业机密，以应对日益增加的劳动成本和激烈的价格战。经济学家张雨涵建议，外企应该创新产品，并与当地政府和企业合作，以在竞争中脱颖而出。其次，阿里巴巴旗下的淘宝平台宣布将于8月3日起推出免费海外运费服务，初期覆盖新加坡、马来西亚、韩国、台湾、香港和澳门，并承担退货费用。这一举措旨在吸引更多商家参与，并在激烈的市场竞争中扩大其市场份额。最后，随着投资者等待北京政策支持的明确信号，香港股市保持停滞，恒生指数几乎没有变化。耀华以股价下滑，因巴菲特减持股份至不到5%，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为了推进中国的现代化进程，中国领导人在第三次全体会议上通过了一项决议，旨在通过进一步改革和开放来拥抱更广阔的视野。这一决议的出台并不令人意外，因为中国迫切需要尖端技术、熟练劳动力、外国资本和管理专业知识。然而，中国的经济，尤其是工业部门，正面临通货紧缩压力，这在生产者价格指数和制造业采购经理人指数等关键指标中有所体现，这引发了外国公司对其在宏观经济下滑环境中的前景的担忧。中国领导人认识到，稳定经济对于吸引外国公司至关重要。在第三次全体会议之前的几个月，北京开始推出一系列货币、财政和工业政策，包括降低5年期贷款市场报价利率和抵押贷款利率，以及为新质量生产力领域提供大量补贴。尽管这些举措难以解决中国根本的经济问题，但他们向外国企业传递了一个信号，即目前不会发生系统性危机，并且在工业部门存在新的机会。中国强调其经济进一步开放的确定性，以应对国内外环境的不确定性，实施24项措施以稳定外资，凸显了这一承诺。更多地方政府，包括重庆和海南，最近公布了应对歧视性做法的计划，并邀请外国公司参与行业标准的制定和修订。第三次全体会议还强调，需要稳步扩大制度性开放和坚定不移的鼓励、支持和引导非公有制经济的发展。政府预计将缩短外资负面清单，简化审批流程，并取消更多领域和城市对外资的限制。这表明了一个更有利的环境，外国公司可以利用其先进技术和创新解决方案。然而，这些机会也伴随着风险，国政治控制和监管审查的加强，要求外国公司在数据安全和商业机密保护方面保持警惕。日经亚洲，香港，中国阿里巴巴集团的旗舰零售平台淘宝将推出免费海外运送服务，以挑战跨境电商竞争对手 Temu 和 Shinee 和 Shandong 开始。最初适用于新加坡、马来西亚、韩国、台湾、香港和澳门的购物者，根据公司计划，到年底将扩大到更多亚洲市场。淘宝正努力说服更多商家参与，符合条件的商品将在淘宝网站的专门部分展示。公司一位高级经理表示，这是淘宝今年最具战略性的变化之一，部分原因是服装，特别是女性服装在直播活动中的高退货率。根据新计划，淘宝将承担退货费用，退货商品将被送回公司的海外仓库，而不是卖家，使得海外销售对卖家来说风险更小。服装是淘宝最具竞争力的产品类别，因为它的选择远远多于其他平台。公司还担心国内电商市场竞争日益激烈的影响，中国各行业的激烈竞争导致企业利润率低下。所以我们正在帮助淘宝的一些顶级商家开拓海外市场，该高级经理表示。运费将由淘宝补贴，商家只需将商品运送到淘宝在中国的仓库，其物流部门菜鸟网络将负责剩余的大部分步骤。符合免费运送条件的服装也将在阿里巴巴的其他国际电商提供，例如 Leisureship、Lazada 和 AliExpress。 然而，不同于 Temu 和 Shinee， 免费运送计划目前可能只针对在海外生活和工作的中国人，因为淘宝仍然是一个为本地化的中国应用程序。另一个区别是， Shinee 和 Temu 上的卖家大多是工厂店，有些没有自己的品牌。
而淘宝上的卖家大多是有品牌，并在平台上有一定知名度的商店，这是淘宝应对竞争对手激烈竞争和市场份额逐渐下降的最新举措。其他变化包括取消618网购，取消618网购节的预售，并实施仅退款政策，以改善购物体验并赢回买家。去年11月 ,PDD Home and Inusido 和 Temu 的母公司的美国市场市值首次超过阿里巴巴集团。自那以后，两者在美国上市的中国公司中轮流领先，面对中国电商行业的价格战。阿里巴巴还采取了一系列措施为买家提供更多优惠，包括将其在线批发市场1688的服务与淘宝整合。然而在上个月的618购物节之后，电商巨头开始淡化绝对低价策略，转而更加关注总商品交易额和平均订单价值，而不是依靠低价吸引更多客户。香港股市在投资者寻求北京政策支持的明确性时徘徊，为第三次全体会议对年底前实现发展和增长目标表示信心。多个部委将发布各自的解释，披露更多细节。恒生指数在当地时间上午时，股市几乎没有变化，报17622.02点，恒生科技指数下跌 1%， 已经达到了指数回落 0.4%， 比亚迪下跌 1.9% 至241.4港元。此前香港交易所数据显示，沃伦巴菲特的伯克希尔阿撒维公司上周减持了140万股，使其在公司的持股比例降至 5% 以下，其子公司比亚迪电子国际下跌3%至32.5港元，人们期至32.5港元。人们对中国政策制定者将推出更多刺激措施，以至少在短期内提振增长寄予厚望。上周结束的高风险政策会议后，中央银行周一意外地下调了短期政策利率和贷款市场报价利率，凸显了北京加大支持力度的意图。中国央行可能在未来几个季度将存款准备金率下调1%，释放约20000亿元人民币2750亿美元进入金融系统，并增加中央政府的发行量。同时，北京可能会提高赤字目标。与此同时，中国批准了7月份的一批105个视频游戏许可证，显示监管机构已经撤回了限制游戏支出的提议。花旗集团分析师在一份报告中表示，7月份批准的国内游戏批次包括105款游戏，与6月份批准的104款国内游戏一致，与2024年每月批准的105款国内游戏的平均水平一致，这加强了我们对全年剩余时间内每月定期批准国内游戏的信心，进一步支持我们对2024年1200-1准的预测。其他主要亚洲市场交易走高，日本日经225指数上涨 0.5%， 韩国 KOSPI 指数上涨0.2%，澳大利亚 SEC&PSX200 指数上涨 0.6%。澳大利亚广播公司当全球的目光都集中在华盛顿的政治戏剧时，中国正悄然走向经济困境。北京刚刚结束了五年一度的重要会议，第三次全会与美国充斥着混乱和暴力的选举前景形成鲜明对比。中国领导人发布了自我表扬的声明，对习近平主席的工作进行了高度积极的评价。然而这份公报却未提及中国经济面临的问题，甚至没有提出任何实质性措施来缓解这些问题。中国的经济增长正在以惊人的速度放缓，消费价格再次威胁转为负数。更令人担忧的是，房地产市场的三年崩溃持续不减，严重打击了家庭消费。地方政府依赖房地产销售来支付巨额债务的利息，而低收入家庭则继续挣扎。中产家庭由于房产贬值减少了消费，这进一步加剧了贸易问题，可能引发贸易战。中国的贸易顺差问题也在恶化，房地产市场的崩溃导致家庭消费占 GDP 的比例降至 39%， 与美国的 68% 相比差距显著，铁矿石铜等大宗商品市场已经在为进一步的下跌做准备，澳大利亚的矿业公司也面临巨大压力。日经亚洲据香港证券交易所周一的文件显示，沃伦·巴菲特领导的伯克希尔阿撒维公司再次出售了中国电动汽车比亚迪的股票，将其持股比例从约 20% 降至不到 5%。 伯克希尔出售了1395
五零零股约合3.4亿港元（4亿港元，460万美元）。伯克希尔在2008年收购了比亚迪的股份，提升了这家电动汽车制造商在投资者中的人气。当伯克希尔在2022年开始出售其股份时，尽管比亚迪的股价大幅下跌，尽管比亚迪最近的盈利表现稳健，净利润同比增长11%，新车销售量也有所增加。但由于中国市场的激烈价格竞争，一些人预计比亚迪的销售增长可能会放缓。南华早报在美国总统乔·拜登宣布不再寻求连任后，副总统卡马拉·哈里斯成为前所未有的选举冲突的焦点。拜登在社交媒体上宣布退出竞选，并支持哈里斯作为他的继任者。民主党迅速团结在哈里斯周围，并在数小时内筹集了670万美元。然而，哈里斯仍需克服他作为副总统的平庸形象，并迅速有力地与党内竞争对手区分开来。共和党挑战者唐纳德·特朗普迅速调整策略，将哈里斯与拜登政府的政策联系起来。哈里斯面临的挑战包括如何转移竞选资金和组织结构，以及克服他在移民和南部边境问题上的弱点。尽管如此，哈里斯被认为在对华政策上比特朗普更为强硬，并可能继续拜登的外交政策。拜登在6月27日的辩论中表现不佳，导致党内压力增大。分析人士认为，民主党可能迅速团结在哈里斯周围，或者开放竞争让其他候选人参与。无论如何，哈里斯和民主党面临的挑战依然艰巨，而共和党也需要调整其竞选策略。外交官最近举行的中国共产党第二十届中央委员会第三次全体会议并未带来重大惊喜或意外的政策转变。会议主要是重申过去3年宣布的政策重点，包括将资源从高杠杆低效的房地产等部门转移到未来的产业及新质量生产力，促进高科技产业的创新和自给自足，减轻地方政府的债务负担以及更微妙的将国家安全和共同富裕置于短期 GDP 增长之上。分析人士原本希望第三次全体会议会带来大规模财政刺激以提振内需，救助陷入困境的房地产部门，或进行户口和社会保障改革以增加国内消费的比重，但这些期望落空了。尽管有充足的证据表明中国当前的经济放缓是由需求不足、高储蓄、债务通缩和房地产价格及投资下降所驱动，但缺乏提升投资者信心和提高家庭消费占 GDP 重的具体措施。中国的政策制定者可能认为经济需要的不是短期刺激，而是向未来产业和技术的长期转变。然而政策手段是否能产生预期效果仍有待观察。外交官作者莫西库定期与全球各地的主题专家、政策从业者和战略思想家进行对话，以获取他们对美国亚洲政策的多样化见解，在与马来亚大学中国研究所所长周炳教授的对话中，探讨了中国总理李强6月访问马来西亚的3大成果。首先是中马联合声明，这是自2018年以来的首次，比2018年的声明更为积极，包含了支持中国在台湾问题上的立场和重新承诺在海事事务上进行双边讨论。其次是14项政府间谅解备忘录，其中最重要的是5年经济和贸易计划。这些协议强化了双边在各个功能和文化领域的合作。第三是李强与马来西亚总理安瓦尔的个人会晤，这至少是两人第三次互动，关系似乎正在建立。尽管马来西亚希望习近平访问，但李强的访问已非常成功，双边关系稳固且正向发展。尽管没有新的重大基础设施项目，但一带一路倡议下的小规模合作项目仍在进行。马来西亚在中美战略竞争中受益，特别是在经济领域，但也意识到竞争加剧可能使其难以继续受益。南华早报中国的领导层表示，希望以自愿和灵活的方式提高退休年龄。尽管这一政策可能不受欢迎，并可能增加就业市场的压力，但文件列出了到2029年要完成的广泛改革目标，包括300多项政策措施。政府将有序和逐步地提高退休年龄，并发展银发经济，以为老年人创造多样化的就业机会，同时改善农村地区的社区养老服务。随着出生率创下历史新低，中国正面临如何照顾快速老龄化人口的问题。2019年中国社会科学院的报告指出，中国主要的城市国家养老金基金将在2035年耗尽。
然而1949年新中国成立时的预期寿命仅为35岁，而现在已上升至77岁。提高退休年龄的建议已提出多年，但在2020年五年计划中指出需要逐步进行，以充分利用人力资源。延迟退休可能减轻地方政府的财政负担，但也可能增加就业压力。经济学教授冯静认为，尽管面临反对，但自愿灵活的退休年龄增加可能更易被接受。正面播报的内容是六度团队推荐的全球专业媒体智库、政府机构和行业专家的最新报道分析简报。更详细的内容请大家去这些媒体智库的网站阅读。这些内容并不一定反映六度简报的立场，亦不能作为任何决策的建议。六度团队由专业媒体人、学者、科学家组成的独立新型媒体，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专业要求订阅各种简报，网址是 6wbrief.com， 康明在世界任何地方都可以通过电邮收到六度简报。Morning coffee fresh off the press, reading headlines feeling blessed. World keeps turning, stories unfold, every moment news gets told.Scrolling, swiping, reading on. Daylight breaks in the dark.